啊，没事。好吧，啊，咱俩现在已经分手了，以后各玩各的，来大喝。美女，你俩事别刮着我呀。哎，我更喜欢你，快来喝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咱也不熟，好吧。哎，你好，美女，叫我佳乐，来喝一个。哎，兄弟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为了正义，一会儿跟我去吃饭啊。不是，他是什么人啊？他是好人吗？你就跟他去吃饭。他是好人吗？人多是吧？行。哎，那不是水。咋真不听劝了呀？你去哪儿啊？喝成那样，醒醒！哎。你俩他妈没一个好人。你好，代驾，去哪儿啊，哥？库里斯，库里斯，你家在哪儿啊？哎，去哪儿就行。哎，这不来活了吗，哥？说吧，咱去哪儿？不，你开车吧，别废话。陌生女孩喝多了，没办法，只能先带她去我家。哎，醒醒，哎。你去哪儿？我去哪儿？到了，库里斯，来来，下来。我乐某人对天发誓啊，我对你绝对没有歪心思。我这么多年就跟那个小葱拌豆腐一样，一清二白了。要不是你喝多了，我真……大哥，不用解释，咱俩无需多言。滚！哎呦，你先坐这歇着，我去给你倒点水。真忙叨啊！哎，我家里边有果汁，你看你喝。纯爷们，冷静，冷静，冷静。真是麻烦大哥了。哎呦，你可别瞎叫，咱都同龄人，你管谁叫大哥了？啊，我还觉得叫你大哥都委婉了呢。你多大你？我00啊。先叫大哥吧。来喝了。你往里面放的啥？嗯，哎呦，误会，维 C 解酒了。你喝拉倒。还是大叔有经验。你别没话找话啊！就说你们现在这年轻人嘛，没有那个酒量就非得喝。你说万一以后家里……啊？咋睡这么快呀？你冷不冷啊？要不你去里屋睡。哎，醒醒。嗯。这一天跟他妈坐过山车似的，给我整了热血沸腾了。陌生女孩在我家寄宿的第一天，你快点啊，我肚子疼。哎呀，马上啊！你住里边的，你快点呗。催啥催？你穿我衣服干啥？我衣服上都是酒味，我给洗了。你呀，你可真是自来熟啊！来，让开让开，我憋不住了。哎，我操！剩这么点纸了，这让他送也不方便啊，凑合用吧。电话。嗯。哎，喂，妈。你俩吃个饭，认识一下吧。啊，我没空，晚上我有应酬。我就知道你会这样说。今天不管你有什么理由都不行，必须得见。妈，我的事儿你就别跟着操心了呗。我这一天挺忙的，我哪有空啊？那你也不看看你自己现在都多大了呀？还不急？我都急着抱孙子呢。你看看我的朋友，天天不是遛娃、带孩子的。我和你爸呢，天天也就只有遛遛小狗狗了。你别笑了，叫人来。妈，我有女朋友了。妈，我有了。行了行了，你少骗我吧。叫人，我没骗你，叫人来，叫人。阿姨好啊。阿姨说的话记住了没有？嗯，记住了，阿姨。哎呀，妈，没啥事挂了吧，我还得工作了。阿子，不要太辛苦了啊、哦、多锻炼身体，加油。嗯。
哎，你跟我说我妈都跟你说啥了？阿姨说我，屋子真乱，我去给你收拾一下啊。这点活让你干了，你收拾完你别想走啊。嗯，你这天天跟着我会行？走走，赶紧送你回家。我不想回去。我有工作呀，你说咱俩萍水相逢是不是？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。你去忙你的呗，我在家等你。你是碰瓷儿的，你还跟我过上了？你就陪我玩几天吗？哎，你看啊，妹子，咱讲道理，你呢也出来这么多天了，家里边肯定担心你啊，你回去看看，让你爸妈放心是不是？我家里人才没空管我呢，他们忙得很，我回去也是自己一个人，你就陪我玩几天嘛，我有钱，我给你钱。我他妈卖给你了！哎呀，你非得跟着我干啥呀？你看我哪顺眼，我改行不行？我就是喜欢你啊！打住！男人呢，又老又丑的。你会说话不会？啊，主要是你会照顾人啊，而且有责任感，最重要的是还有安全感。哼，你今天就是说出花来，你也得给我回家。你咋这样啊？哎，就这儿吧。那行了，到了，快回去吧。回就回。哎呦，在一块两天还不知道叫啥呢。凑合吧，来碰一个。喝酒真开心，以前我爸妈老管我，现在我长大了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我爸说做人呢，开心最重要。嗯，看来你爸妈挺宠你哈，但是那个快乐呀，方式有很多种，那以后少喝酒吧。你担心我？哎，去一边。啥意思？我想。哎，别闹！哎，我想到了。啊？发泄一下，走。啊？咋气氛到了？这样子在被窝里面大喊特别解压。就喊两声啊，我整上头了。强哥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你一定要快乐。赶紧啊！有一种感觉。中了。喝多了，冷静。他那么小，我都能当他叔叔了。哎，做人要有原则，要冷静。跑哪儿去了？电话。嗯。喂。乐乐，我回来了，我好想你啊。这谁啊？这哥哥，你旁边是不是别的女孩？他那个，他是那个，他